你看，远处哇，听到我的脚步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燕，来到海边了，来拍拍今天的浪涛。海边空无一人，因为今天这个高温天气，买一波浪涛都在跳舞啊，好，寻找海货哦。这里来了一个，什么都没有了，肯定派浪达再来了，死了很久了。 都是贝壳，没有了哇！是那个猫眼螺，哇，什么都是口啊！带上这个雷达哦，之前的这些浪活，我看这里发现了目标，你看，这是口哟。 来了一只三眼，来了一只三眼蟹，都是带上，给它弄一些水。哦，你看，远处哇，听到我的脚步声。哦，有没有发现？啊？哦，别跑，别跑！ 哇，这是可以哦，这是石头蟹，够大，带上，免吃了。这边还来了一个什么？这是一个宝瓶，都是沙，带上哦。你看，麻花蟹，哇！ 哇，这个可以呀、啊！来了一个酒螺，都是饱满了、哦。刚才还在挪动，因为它都跟着潮水移动。这个可以哦。这里来了个，长得漂亮吗？鲍鱼口这么球都死掉。猪仔螺，你们看。 在这里，哦哦，赶出来，把它这边来，哦，可是不肯出来，哇，盾太撑了，哦，赶到那边去，哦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哦，原来是哇，一只大猩猩，因为今天独自一个人过来，不好拍，哦，哦。 哦，啊吼，速度必须得快哦，快很猛，才能控制住。哇，一个人做事真是不好弄。哇，原来还是一只高蟹，是个母的，难怪藏得这么深。那一只就够背了。哇，这里来了一个海里螺，死的，哇，都是空口的，来个。 有盾的地方哦，因为凭经验，并不是每一个盾都有寻找。那海边都有千万个孔啊，这是大什么？有的必须捅一下。今天不是一过来拍，因为老婆有些事耽误。看看那里有什么大货打炸，那该多好啊！你看，辣螺。 但是个头比较小哦，他们直接就放弃归哦，没有打。你看，潮水已经涨了，出来了也有几个小时了。刚才差点困走耳龟，但是到了最后，发现一个盾就够白了。一路赶回，看一下这一个瓶子，还有这些大个头的辣螺，一只石头蟹。 最主要的是一只新蟹能卖到钱，其他的没什么。那这一期的视频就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